一支2开价位的拍子，凭什么杀球声音可以这么响啊？Hello， 各位球友，大家好呀！老王入手了一支最近很火的胜利小核武器，心想着200多块钱的拍子能有多好啊？结果试了以后闭嘴了，这拍子的击球声音超炸裂。配置方面 ，COG5 规格，黑龙压配色，全拍高强韧碳纤维加72孔合适大拍框加强化叠织补强加 7.0 毫米适中硬度中杆，直面配置高于常规胜利入门球拍，可这配置也不夸张啊。那这不寻常的音效到底哪儿来的啊？很夸张。实际使用方面 ，CU 偏头重，适中硬度中杆加大田区的配置组合就告诉你3个字。好上手，后场正反手的高球基本上是不需要发全力就能轻松到位的。打感上相比之前打过的铁锤钢炮多了一分细腻，没有明显的正手感。中感相比上面俩的纯面条，适当加硬有利于适配具备一定发力技巧的进阶型球友。正手劈吊和反手过渡时，借助拍头的重量以及合适拍框天然的扎实特性，你可以放慢出手动作，利用挥拍惯性就能完成出球，容错率很高。只是受限于材质等级限制，击球感还是略微生硬。不过价格也就放那儿了，至少它不发木发虚。说到进攻就有点爽了，这拍子就不要玩什么点杀，大力进攻砸就对了。杀出去的球和常规传统进攻拍一样，线路偏长，但还挺重。只是想要打出较为刁钻的落点不太容易。至于抽档嘛，老王就不多讲了，这拍子的设计就注定抽档不太赶趟，稍微有点慢。总结一下，这支小核武器的使用体验，老王是比较满意的。总体的定位非常适合于入门和进阶的暴力进攻型球友，杀球时的炸裂音效更是会让热衷于进攻的你平添几分信心。